个学校有没有会扣篮的？还有没有？第二个、3个，还有没有？这么多人扣篮的，还有吗？这肯定是个老师，居然都会扣篮，一人先扣一个吗？哎，小鬼，要学去别的地方，走开。今天来到这就是要把会扣篮的全部打一遍，因为我不会扣篮。跳这么高有什么用？第二个选手。这个是最高的，但也是最……这只是你一个人干什么？